我的奸臣爹把我和双生姐姐嫁给了他死对头的2个儿子。表面上姐姐是大家闺秀的典范，背地里她在赌场摇骰子。而我自小体弱多病，是个柔弱美人。直到我的将军丈夫撞见我双刀厮杀，打得匪寇落花流水，他步步紧逼，我哐当一下就跪了，道：“妹夫等等，我是我姐。”我被带回丞相府，远远的就听见某人在赌场被抓个正着，正跪在祠堂里。我姐大声辩驳：“夫君请慢，其实我是我妹。”当晚，我和阿姐跪在祠堂小声蛐蛐，身份败露，丞相府的人不会放过我们，跑吗？阿姐忙点头，还是假死吧，一劳永逸。我爹是相国，他的死对头也是相国，不同的是，我爹是靠着当奸臣从一个屠夫爬上了丞相的位子，而公孙家世代为官，门风清正。我爹嫉妒人家，于是他把堪当赌圣的姐姐嫁给了白衣太傅公孙雅正，而我被他塞给了意气风发的二公子公孙宪。出嫁前，我爹道：“好女儿，养猪1000日，吃猪1时，现在正是你们大展身手的时候，把这一家子霍霍干净，为爹扫清障碍。”可惜公孙家门风实在太严，我和阿姐不仅没带坏2位公子，还必须时刻保持大家闺秀和身娇体弱的人设。我俩装了1年，这才第一次出去解闷，就被抓了个正着。姐姐没正形的瘫在柜垫上，可让公孙雅正这狗屎逮着我小辫子了，明日我恐怕就会因左脚先迈出祠堂而被休，爹也不会放过我的。公孙雅正是3皇子的太傅，而3皇子的生母黎妃是他的白月光。娶我姐姐虽有被逼无奈的成分，但更多的是我姐和黎妃并称黄兜双姝，2人不仅长得像，就连温婉都一模一样。如今我姐塌了，公孙狗屎肯定想和离。我靠在我姐胸上叹气，谁不是呢？公孙宪真是个孙子啊，天天在我耳边念叨匪寇横行，百姓苦不堪言，朝堂无人派兵，我水灵灵的就去了。结果呢，那孙子早在那儿等着我了。我看他就是忘不了那话中人，想让我早点腾出位置来。我和姐姐凄凄叹气，半会儿我眯着眼道：“与其坐以待毙，我姐不如主动找死。”我俩对视一眼，猥琐的笑了。他掐指一算：“阿花，明天是个好日子，宜死不宜活，一起吗？”必须的。我和姐姐手牵手，对公孙家列祖列宗上了炷香。各位祖宗，你们也知道我自幼体弱多病，突然暴毙也不是不可能。姐姐接着道：“祖宗们，媳妇是黄兜闺秀典范，被夫君当街抓到，身为贵女，休妇而死，好像挺合情理的哈。”我捂住心口，姐姐自缢，我情急之下伤心而亡，大公子逼死发妻，公孙家危矣。姐姐啧啧称赞：“不愧是你司徒花，真够狠的。”彼此司徒翠。他黑脸，再叫我名字跟你急，你跟司徒大壮急去，谁让他给我俩取这么难听的名字？姐姐叹气，最后帮爹坑一把公孙家，就当报生养之恩了。我沉了沉脸，他自小便怪我们不是儿子，听到我们死了，他也不用闹心了。只是姐姐，你当真舍得公孙雅正吗？他还未回答，门外传来声响，我俩赶紧跪好。来人是大公子。公孙雅正对我淡淡点头，走到我姐身边，打开食盒。跪了1天，可知错了？姐姐冷脸：“夫君向来将规矩礼法奉为圭臬，自己的妻子是个赌徒，你一定觉得很丢脸吧？”公孙雅正手一顿，避开回答：“知错就来用膳。”他总是这副冷冷淡淡高岭之花的模样，叫人想拉他落凡尘。姐姐突然道：“公孙雅正，是不是有一天我死了，你也不会有任何情绪波动？”公孙雅正将餐食摆好，抬头，语气平平：“你已受了罚，知错能改，我会向父亲禀明，今日之事我已吩咐下去，不会损你名声，日后好自为之。”姐姐冷笑，跪直了身子：“谁说我知错了？我没错。”公孙雅正浓眉一皱：“身为女子，出入3教9流之地，与男男女女混在一处，你还没错。若是今日这离经叛道之人是陶李雪，你可还会这么说？”公孙雅正抿了抿唇，半会儿才偏头道：“他永远不会如你这般。”姐姐自嘲一笑，垂眸挡住眼底的色意：“谁又耐烦像他一样？什么狗屁大家闺秀，什么黄兜双姝，都是装的。”公孙雅正紧了紧眉：“夫人慎言。”“慎个屁言！今日的模样才是真的我。你们都看不起从商交际，可偏偏是这些下9流之地每年供给，才能让你这高雅之人端着架子在这教训我。”司徒翠，喊这么大声做什么？吓着我妹了。沉默吃瓜的我突然成了焦点，我立马低下头：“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”公孙雅正气得拂袖而去。能把端正的太傅达人气成这样，也就只有我姐了。姐姐呼出一口气：“太爽了，早就想骂这狗屎了，成天端着
又不是端王。我看着他红红的眼眶，抿唇。他挑眉，把你的同情收回去，我爱得起也放得下，我明天就死，放他自由。他掰着食盒里的点心，公孙雅正，让你把我当替身，让你给我立规矩，我死了连累你遗臭万年，哈哈，开心死我了。姐姐，别安慰我，我好着呢。我是想说，点心能给我吃吗？好后半夜，我们啃着点心商量明日的计划。我将偷藏的江湖秘药递给他，此药名为归西丸，服之可闭气10天，和死了一模一样。等丞相府把我们下葬，只需寻个可靠之人将我们挖出，就可金蝉脱壳，天衣无缝。妙哉！姐姐给了我个安心的眼神。我这些年经营商道有自己的心腹，还存了不少银钱，保你一世锦衣玉食不在话下。我有钱，你有武，等这事了，咱们姐妹2人周游4国去。姐姐，我是你一辈子的狗。好说好说。话头一转，他问我，你就这么死了，公孙宪怎么办呢？我一脸无语，能怎么办？丧妻另娶呗。我和他成亲1年，见过的次数2只手都数得过来。成亲当天都能领旨上阵的人，还指望他替我伤心流泪吗？我还以为你会有一点不舍呢。我咽下一口点心，其实有一点。我看着姐姐，她活好，姐姐水牛哭泣，公孙狗屎活也很好。你懂那种反差吗？呜，此去今年要想再找个这样的难了。当晚，我跟姐姐因为缠他们身子痛哭流涕。翌日一大早，我睁眼就看见一双悬空的脚，尖叫声打破丞相府的清晨。身为柔弱不能自理的娇娇女，我当场就晕了。再醒来，我姐已经被放进棺材，相府白绫飘飘。我本想哭着跪在灵堂前，可那个位置被人占了。我一看，公孙雅正一脸活不起的样子，身着麻衣，头发凌乱，双目无神，手里还拿着我姐留下的遗书。遗书句句温柔，句句扎心，那文采不愧是黄州第一才女写出来的。我看了都要骂一句公孙狗贼。你别太伤心了。突来的声音让我回神，公孙宪不知何时来的，也是一脸疲惫。听说昨天把我送进祠堂后，他又马不停蹄的去了匪窝善后。我赶紧捂着心口，疼得说不出话。来人，将夫人送回去休息。公孙宪剑眉星目，一身正气，是很多女子的梦中情人。可惜他心有所属，成日里盯着一块手帕上的女侠背影发呆。他伸手扶我，我刚搭上他的手，他又缩回去了，背过身道：嫂嫂去的突然，家中人杂，你没事就别出来了。末了，他又说，等这件事过去，我有话想同你讲。我思忖了下，恐怕是要讲和离的事。好，我知他不爱我，我也跟他没感情，只愿我死后，他能寻得爱人，再续前缘。想了想，我又说，隐瞒会武功一事，是我不对，但我身体病弱之事也是真的。若有一日我因病去世，将军不必遵礼法，为我守孝3年。遇到别的女子，若是喜欢，尽管将她娶回家来。公孙宪一急，不会。他低头小声道，也没有其他女子。什么？公孙宪抬头笑，我是说我会好好护着你，不会让你死的。我只当他少年心性，在安慰我。笑了笑，那便多谢将军了。公孙宪挠了挠头，我去看看兄长。他走得慌乱，像是在躲什么。姐姐下葬这天，我扶着棺，哭得双眼通红。公孙宪不知所措地拿着块帕子，手忙脚乱地给我擦泪。我好不容易挤出来的眼泪，他一下就给我擦掉了。别哭，我会常陪你去给嫂嫂扫墓的。我一时语塞，看向他，一张口却呕出一口鲜血，在公孙宪不可置信的眼神中倒下。整个过程不过1刻钟，我就香消玉殒了。死前，公孙宪抱着我软下去的身子，根本不敢用力。他身上染了我的血，眸中全是泪。真是个好人啊，临了还给我这个不太熟的妻子哭丧。7日后，我在一个小竹屋内醒来，姐姐比我醒得早，在一旁啪啪打着算盘。老姐，我头好疼，归西完后遗症这么强。姐姐瞥了我一眼，能不疼吗？你死了后，公孙宪发疯，不让任何人碰你的尸体。争论之间，他抱着你躲，一下子给你头甩棺材板上了。我气笑了，这算什么？哦，算你倒霉。我白了他一眼，打量着四周的环境，这是哪？这是我在西昭的住处，本想等你醒后再离开东夏的，但我俩的死影响太大，爹在朝堂上和公孙丞相拼命，2位相国鼻青脸肿，闹得满城皆知，我怕夜长梦多，索性先带着你跑了。我咽了咽口水，我嫡姐啊，你在他国还有宅子呢，赌坊能赢这么多钱啊？我姐朝我梆梆2下，想什么呢？赌博不可取，我那只是闲暇时的消遣，又不是真每天泡里面。我捂着头，那你到底有多少钱啊？
姐姐眉头一挑，虽然外面的人都说我是东夏首富，但没那么夸张。她笑了笑，东夏前3而已。我睁大双眼，猛吸一口气，我勒个豆！司徒小翠，你藏得够深的呀！我咬着手指，走来走去，常听咱爹提起，东夏有个了不得的商人，3年时间盘了黄州大半的商铺，每年给朝廷捐银1000万两，生意遍布4国，但其为人神秘，从未露过面。我看向他，感情你就是那个羽族先生啊！姐姐手撑在桌上，似笑非笑地看着我。我已经坦诚相待，现在来说说你吧，好妹妹。我怎么可能有事瞒你呢？我绝对不是什么双狂刀，也不叫草别言。姐姐咬牙切齿，好你个司徒小花，原来之前病得闭门不见人，是偷溜出去打架了，亏得我让商队满世界给你找药。我捂住嘴，多说多错，还是别言了。姐姐来揪我耳朵，我赶紧捂住心口，姐姐疼。她一下子就泄气了，从身上摸出一个药瓶，倒出药丸，没好气地塞进我嘴里。她叹气，我是气你不把自己的小命当回事，以前只知你喜欢学武，我想着当锻炼身体也没有坏处，谁知道你一不小心练得这么厉害，还敢出去跟人真刀真枪的动手，万一打斗中犯病怎么办？我拍着胸脯安慰她，放心吧姐，一般开打前我都会先塞一把药，从来没发过病。但看我姐的表情，好像并没有被安慰到。我们在西昭定居，姐姐素手一挥，将西昭最大的南风馆盘了下来。于是我们开始了每日吃饭睡觉逛窑子的快乐生活。因为担心我出去打架受伤，我姐重金聘请了江湖排名前10的高手保护我。每当我要动手的时候，他们10个往我身后一站，对手立马认输。2年后，我草别言的名字响彻江湖，他们都叫我草表脸。又一次不战而胜归来，我气鼓鼓地推开我姐房门，姐，你什么时候破产？不出意外的话，你这辈子是看不到了。我开始耍赖，你别让那10尊大佛跟着我了，我很强的，能打得过对手，现在搞得好像我仗势欺人似的。你是我妹妹，偶然仗势欺人也无不可，他们有怨气没关系，咱拿钱补偿他们。姐姐放下账本，吩咐道，去把那些人的名单记下来，每人送去10万两银子，预计名下的所有店铺对他们终身免费开放，只一个要求，让他们管好自己的嘴，免得2小姐听了闲话不开心。我一头黑线，姐，你当着我的面贿赂我的对手不好吧？姐姐无奈道，你的身边的几人乃江湖前10，你连前10都没进，还有心急，叫我怎么放心？那是因为我没去参加比武大会，比武论剑要连续1个多月呢。我在归中时哪有机会离家1月？武林大会3年一比，本月15正好到日子，我若证明我的实力不比他们差，可否让他们离开？姐姐看了我半晌，点头，成交。临走前，姐姐给了我一个又黑又瘦的人，这是我重金培养的奇人，身手敏捷，能日行千里，专门传递消息，使命必达。我为他取名为顺风腿。这样的能人我可只有2个，分你1个。那10位高手已经各自离开，去准备比武大会了。在他们回来前，你有什么事就叫顺风腿给我传信。我一脸不解，看着堪堪有我胸口高的人，微微皱眉。谁知下一秒，黑影一闪，人消失了。我姐一脸满意，顺风快腿，恐怖如斯。我带着顺风腿走了，一路上杀恶徒做好事，企图挽回形象。这次的比武大会选在东夏偏远小城的一座山上，离黄州108000里，也不怕被熟人撞见。嘿嘿，哎，公孙大人请上座。和明剑山庄庄主在一起的那个人怎么那么像公孙雅正啊？我定睛一看，公孙雅正也恰好转头。我暗叫一声完蛋，下意识要跑，却忘了这是明剑山庄特地找的山顶，唯一的出入口在公孙雅正旁边。我背过身慢慢挪，身后传来一道儒雅却冷然的声音，等等。转过身来，我猛摇头，他直接绕到我面前，看清我的样子后，满脸震惊。我扯出一个干巴巴的笑，公孙雅正眼中迸出惊喜，几乎一瞬间就红了眼眶。夫人，我跟姐姐一母同胎，长得一模一样，他这是把我认错了。我接着摇头否认，他小心地抓着我的双肩，翠翠，是我呀，公孙雅正。我除了摇头，根本不敢多说一句。明剑山庄庄主出来打圆场，公孙大人，你认错了吧？这位是江湖上鼎鼎有名的双狂刀草别言，他闯荡江湖已经快10年了，怎么会是你已逝的夫人呢？或许只是长得相像罢了。我顺着他的话点头。公孙雅正愣愣地放手，退后半步，喃喃道：是啊，是我逼死他，亲手下葬的他。他垂了垂眼，再次抬头时，又变成了一副冷若冰霜的模样。在下失礼了。我摆摆手，指了指自己的嗓子。庄主一本正经惋惜道：曹女侠有雅病。公孙雅正盯着我，
你不会说话啊？对对对，我忙点头。当初闯荡江湖时，怕自己这个大漏勺暴露身份，干脆就不说话。没想到现在还能派上用场。你果然不是他，若他再定要骂我个狗血淋头。我欣慰地竖起大拇指。谁知公孙雅正话头一转，唇角轻扬，不过你倒是很像另一个人。这句话直接吓得我心急发作。我捂着胸口，直挺挺倒下。公孙雅正淡笑，现在更像了。他叫来门口的侍卫，看着我眯了眯眼，绑上马车带回黄都，即刻传信边关，让阿宪回来。我两眼一翻，晕了。马车颠簸之中，我猛然惊醒，眼看离黄都越来越近，我情急之下急了一下。又赶了半天的路，他们决定在驿站休息一晚。夜深人静时，我压着嗓子喊来顺风腿，赶紧回西钊找姐姐，告诉她我被她前夫抓了，让她快跑。记住，此事一定要亲口告诉姐姐，就算天塌下来也耽搁不得。得令。顺风腿咻一下不见了。我雄赳赳气昂昂地打开门，准备单挑公孙雅正手下。月光下，一排带刀高手站在屋檐上，压迫感十足。而我兵器被收走，还被下了软筋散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我退后一步，抱拳，反手把门关上。我抓破脑袋也想不通，从前的公孙雅正礼节大于天，断然做不出这种强抢民女的事来。而且他的眼神变得有点子阴郁，不像纯臣，像我爹那种奸臣。还有，他鬓边的头发怎么都白了？我跟老姐才潇洒2年，公孙雅正老这么快？不是，我那么大个正人君子姐夫呢？翌日出发时，公孙雅正的心腹不见了。公孙狗屎，黑化版，果然没那么好糊弄。让心腹快马加鞭回黄都。这个时辰，我跟姐姐的坟应该已经被刨烂了吧？曹女侠在想什么？我赶紧低下头，笑死，根本不敢看她的眼睛。公孙雅正似有所指，曹女侠，你觉得说谎的人应该受到什么惩罚？我咽了口水，大气都不敢喘。还不开口吗？公孙雅正一脸严肃。我闭了闭眼，破罐子破摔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如果你是指我会说话这件事，那也不能怪我，我只是话少，可从没说过自己不会说话。公孙雅正似乎勾了勾唇，无厘头地问：你们过得如何？衣食无忧，还挺好的。刚说完，我就恨不得给自己一个大嘴巴子。接下来无论他说什么，我都不再给任何反应。公孙雅正看了眼马车外，到黄都了。我那个弟弟这些年在战场上磨练，下起手来没个轻重，趁最后的时间好好养精蓄锐也是好的。马车一路驶进丞相府，我认命的下车。我们前脚刚到，公孙宪后脚就回来了。他比2年前黑了许多，眼神中的青涩尽数褪去，更沉稳了。骑着马走在最前头，头上的红缨随风而动。他握缰绳的手青筋暴脱，我突然觉得脖子有点疼。公孙宪身后跟了辆马车，然后我姐不情不愿地从里面出来，手上还绑着绳子。同样，他也看到我了。我俩眼睛瞪得像铜铃，都从对方眼神中看到了7个字：不是让你快跑吗？与此同时，丞相府外2道黑影一闪而过，然后顺风腿1号停在了我姐面前，2号停在我面前。东家小姐，小姐东家让我亲口传信给你。我和我姐疯狂使眼色，但这俩卧龙凤雏只记住了使命必达，根本不知变通。1号，小姐说我被你前夫抓了，快跑。2号，东家说妹无命休矣，速走速走。有2个人轻轻地碎了。完事，卧龙凤雏交换位置，一脸坚定地看着我们。小姐东家顺风快腿，使命已达。随后咻一下又消失了。我额角突突，姐，或许你可以省2份工钱。我姐嘴角抽抽，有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丞相府祠堂，跪在下方的2位选手分别是大家闺秀司徒翠，并若美人司徒花。我苦哈哈地看着姐姐，你在西钊是怎么被抓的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差点跟公孙宪拜把子了。3日前，我随商队去送货，在一家客栈小憩，隔壁雅间传来男人喝酒消愁的声音。他说他失去挚爱，妻子宁死不愿与他相守。我道我遇人不淑，丈夫身在心不在。2颗被伤过的心一拍即合，我喊他好兄弟，他叫我大妹子。门打开后，我俩人傻了。公孙宪收到传信，从边关赶回，途经东夏与西钊边界，和我姐遇上。而我30天的比武大会，偏偏选在公孙雅正去巡查这天出现。我们俩仰天长叹，背时啊！姐姐，你说我们再假死一次行吗？妹啊，除非我们碎成一块一块的，不然怕是不成了。正说着话，门突然被一脚踢开，
我爹魁梧的身材正好挡住整个门。逆女！我和姐姐被绑住手，押回了司徒府。爹坐在上位，脸黑成一团。没用的东西，老子这张脸都让你们丢完了。他长眉一竖，走来走去，最后停在我们面前，双手一摊。既然已经脱身了，为何还会被逮回来？成事不足，蠢笨如猪。我爹气得背过身去。姐姐冷笑，原来爹是怪我和阿花突然出现，坏了你的好事啊。我爹转身，浑浊精明的眼睛盯着姐姐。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和我顶嘴！难道不是吗？我挡在姐姐身前，冷冷看着她。您借我和姐姐之死，逼得公孙大人辞官隐退，如今我们回来了，你是不是在怕那个压了你半辈子的人也重回庙堂？放肆！我爹怒瞪，还请爹别忘了，当初陛下身体抱恙，公孙大人致仕，整个朝堂以您为首的盛况，是我和姐姐用命为你换来的。如今我们虽落人把柄，却也给你争取了2年时间。这2年，你把三皇子扶上了储君的位子，不管过程如何，你让我们嫁进公孙家的目的不是已经达到了吗？我行了个大礼，无论如何，还请爹多为你的儿子考虑。司徒尚才5岁，你要在朝堂为他铺的路还很长，是留着我跟姐姐日后再用，还是现在杀了我们换一个年迈的公孙启不回朝堂，哪个更划算？您应当算得清楚。这间屋子的各个角落都有人藏着，他们都在等着我爹的信号，随时准备冲出来抹了我们的脖子。只要我爹一声令下，我和姐姐根本无处可逃。我们是他的棋子，一旦没了用处，甚至有了坏处，他必弃之。其实当初身份败露，如果只是公孙家这关，我和姐姐根本没必要采取假死这种极端手段。对公孙家来说，大不了就是休妻，但司徒家这里绝不会留活口。我和姐姐都很清楚，在司徒上面前，我爹不会选我们，所以我只能向他证明我们还有用，给出第3个选择。我和姐姐紧紧牵着对方，等待着这个生我们的男人做出选择。多年练武让我对刀光剑影十分熟悉，那帷幔之间一闪而过的刀光，好晃眼。叩叩！僵持之下，老管家敲门进来，相国，2位姑爷来了。我爹拂袖而去，留下一句：记住你今日的话。我和姐姐对视一眼，松气的同时，身子也不由得一软。公孙家2位公子分别接住了我们。怎么了？浑身汗津津的。我白着脸摇头，姐姐也一言不发。公孙宪直接将我打横抱起，冷着脸告诉管家，还请转告司徒大人，下次想念女儿，大可传信小婿，我会陪夫人一起上门。若我夫人有何处做的不对，请司徒大人来与我说，别吓他。公孙宪大步流星。公孙雅正食指扣住姐姐的手，牵着她往前走，语气温柔，眼神却冷到极致，淡淡吩咐道：今日押走夫人的人全部断手。话音落下，不知何处冒出来许多暗卫，动作利落干净。我们身后一片惨叫。姐姐跟公孙雅正在另一辆马车上，我有些紧张的捏着手。公孙宪轻轻在我手腕上抹药，酥酥麻麻的，扰得我心乱。没关系的，只是被绳子磨得有些泛红而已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公孙宪却依旧固执地给我上药，而后淡淡一笑：小病小痛亦不可忽视，积久难医。末了，他又道：我不想因为一时疏忽，让你再一次倒在我面前。他的视线太热，我不自在地避开。看，吐血晕倒，那都是假的。公孙宪没说话，我转移话题：我爹好面子，你们今日在他的地盘伤了他的人，恐怕不妥。公孙宪丝毫不惧：你离开东夏有些时日了，应该不知道公孙家和你爹早已经连表面和平都维持不下去了，一层窗户纸的事捅破便捅破了。我暗自叹了口气，低着头道：你放心，待会儿回去我就去祠堂跪着。公孙宪疑惑：我正想问，下人说你和嫂嫂是在祠堂被带走的，你们为何要跪在祠堂？我一脸理所当然，捅了那么大篓子，你和姐夫却让我们好好休息，我跟姐姐都觉得还是去祠堂跪着更安心。公孙宪轻笑，那一瞬间仿佛当初那个少年又回来了。半会儿他认真道：没有什么比好好活着更重要了，我和兄长都这么想。这么好的公孙宪，可惜喜欢别人。我故作轻松地问：对了，你找到你喜欢的那个姑娘了吗？就是画在帕子上那个。公孙宪一愣：你知道那块帕子？之前偶然瞥过一眼，你放心，我只知道画了个姑娘，没看清。我笑了笑：所以你到底找到她没？公孙宪点头：找到了。我笑容一顿：哦。他拿出那块随身携带的帕子，2年时间日夜思念，都已经摸毛边了。他将帕子展开递过来，我心里骂他杀人诛心，却还是接过来细细看，总要知道自己输在哪里吧。这不看不要紧，一看我懵了。公孙宪眼带笑意看着我，我换了个姿势和角度盯着那画中人。半会儿
我偏头，那啥，你全当我自作多情，我怎么觉得这画上的背影，那2把刀这么眼熟呢？她就是我的意中人，双狂刀草别眼女侠。我与公孙宪成亲的那天，她非常不愿意，一副死了没埋的模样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她有喜欢的人，娶我实属被逼无奈。我们成亲的当晚，她就请旨去了边关，1年后才回来。那段时间我们的相处也是只乎于理。后来我因为闲得无聊，常常去后院偷看她练枪，琢磨着偷学2招，却不想被发现了。公孙宪是个很好的人，他没有像其他人一样觉得我这个病秧子学武是痴人说梦。他知道我在看，于是故意放慢出招速度，让我看清。我很喜欢这个师傅，他教我使枪，从冬日飘雪到夏日虫鸣，整整大半年。一套枪法学完，借着醉酒，我们同房了。醒来后，公孙宪却消失了，他又去了边关。我写的家书和送去的东西从来没有回音。那一刻，我明白了，一切都是我一厢情愿。